戚们，本公主为大家特意编排了一出先锋戏剧。三次墙头初雨，璎珞如玉；三次东方画中，罗帐绵纸。不变的真心，你一直都是我的成长，不管变成什么样，我要做那个唯一可以保护你的人。爱情是条残忍的单向道，在我的道上呢，只有莫连城一人。拥有三生三世的记忆，真是种奇怪的感觉。面前的他，虽和此前别无二致，而在我心中，依然天差地别。小公子明眸皓齿，秀色可餐呐。连城，以吻谢罪。欠债肉偿，也不是不可以啊。一日夫妻，百世姻缘，缘定三生，恍如惊梦。无论何时何地，你我变成何人，我都会找到你，迎娶你千千万万次。程程，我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